傲娇的香菜合作伙伴京东超市，逛逛逛京东超市，春节不打烊。道道全傲娇的香菜，下节更精彩。道道全傲娇的香菜，现在继续。傲娇的香菜独家冠名道道全，油酸高达75%，道道全高油酸菜籽油。傲娇的香菜合作伙伴京东超市，逛逛逛京东超市，春节不打烊。火爆的香菜同样有着火爆的性格。自挤进中国8大菜系之后，仅用了半个多世纪的时间，市场占有率又一路冲到了前3名。这股子斗气，归根结底，自然还是要落到厨师身上。在香菜的世界里，各路厨师争奇斗艳，无论是父传子承的正统，还是自成一派的野生，都有着各自的传奇。蔡金彪，湘菜世界里的扫地僧。父亲蔡海云是上个世纪50年代湘菜7家之一，在整个中国厨师界都有着极高的声誉。湖南厨师001号彰显着他的厨行地位。我父亲呢，蔡海云，北门街在外边，他走出来的话，我完蛋。外国人晓得嘞，这个蛋我是没完的，这个鸡呢，生的是没完的。所以讲那个绝对是笑话，对吧？哪里生了鸡蛋没完呢？花锅完蛋，来先尝一尝这个味道。世界上真有没黄的鸡蛋吗？得了老爷子真传的蔡金彪，今天将带着徒弟们揭开这个谜底。好像吃那个很嫩的这个豆腐一样那种感觉。现在是到长沙来，或者是到河南来，老是觉得香菜，哎呀，香菜就是辣。但是真正的香菜呢，并不是每个菜都是辣的。你把它敲碎的一个些。今天他就将为徒弟们演示这道无辣的传奇香菜。将鸡蛋戳空，蛋清流出后，分离出蛋黄。要把它搅得跟那清水一样的，你不要用很大的劲，劲用多了的话，它就起泡。搅拌蛋清时，一旦起泡，在后续蒸制过程中，鸡蛋会形成蜂窝状，而宣告失败。蛋清重新加高汤灌入蛋壳中。怎么样？慢点啊，莫心急。这菜也是泡个啥蛋液了。控制火候是这道菜的终极要义，既要将食材蒸熟，又要防止过热导致蛋壳胀裂、蛋清流出。带点分析，要变换一下。对，要变换一下，到这里四个角。最小火慢蒸才是细微中见功夫。想呈现出蛋面的光滑不破，剥壳时就要更加小心翼翼。它是一个经典吧，应该说是一个经典。用正常的这个食材，能够做出一个高档的菜品出来，就是这老一辈的厨师，他费了很大的心情。相比起有祖传秘籍的湘菜世家正统，湖南衡阳的街头美食则需要充分发挥湘菜火爆猛烈的一面。衡阳小炒以更多元的食材、更极致的口味追求更猛的火力、更快的炒工，一举称霸湖南。凡湖南小炒店，大多都能找到衡阳小炒的影子。速度要快，姿势要帅。全小斌，衡阳小炒的街头大厨，经营的天马山夜市一度是衡阳人对美味的寄托所在。小炒的话，就是衡阳市没得几个炒的炒赢我。
他们大锅，我是在小锅锅铲炒菜，瓢我还不会用，大的厨房是没去，绝不是自学青菜。所有的厨师跟我的炒法不一样，属于野派的。在衡阳，如果哪个夜宵摊儿没有梭罗，那一定是因为售罄。所以，梭罗口味的好坏，直接决定了一个厨师在衡阳的地位。全小斌这位野生大厨自然不敢怠慢，从螺的选择上就十分苛刻，个头大、肉质多是首选，然后提前1天浸泡，再敲掉尾部，反复冲洗10来次，容不得半点沙子。反正那些朋友圈啊，那些人他都说了，哎，都说这个衡阳你一说。在炒制过程中，先是快速翻炒，保证螺的每一个部分都均匀受热。整体催动螺肉的鲜味溢出，香汁冒出后加水、香料焖至入味。装入保温锅，等待夜晚被传唤上桌。以前呢，刚开始做是在那个路边，随便些意思，随便搞一下。以前他说句实话，志不在此。一直想做大买卖的全小兵，曾在广州混了多年的地产圈，遭受失败后走投无路的情况下，他用最后一点积蓄，在衡阳的天马山路搞起了夜宵排档。那时候才是3张桌子，好像是12条凳，马上就开张。有个小插曲。开张那天来客人那个，我都不敢炒菜，我就跑了。一个阿姨，她说我帮你炒，她炒了，把那个青蛙烧掉了，烧了。人家是这样说，老板你今天是开张，你不开张，那把这个说这个菜退给你。然后我自己马上就自己炒了。这里还有一个插头，现在还有呢，我一直保留在这里。说句实话，客人特别多，这里天马山这里呢，一到下午。就堵车了。那个时候那个树没这么大，这个灯没挡住，现在把这个灯都挡住了。我们以前就靠这个灯，在这个灯下炒菜。固然路边摊烟火气满满，但终究不是在城市站稳脚跟的长久之计。全小兵改头换面，有了现在的店铺，但以夜市之名，留存了情感的念想。火爆的生意让全小兵每天都工作到凌晨2、3点。作为街头大厨，这是他每天的生活常态。给照在外面的菜单。退休后的老蔡有了更多闲情逸致，回头都要把它留下来。不过上了年纪，总是喜欢恋旧。看着手中的老照片，想想自己年逾70，也到了将拿手菜悉数传给儿子的时候了。子龙脱袍，一道费时费神的功夫菜，自民国流传至今，是最显厨师功夫的湘菜之一。老蔡特意找了个雅致的地儿，以增强父传子承的仪式感。剖刀、去骨、剥皮、切丝，步步精确，才能保证这道菜的口感和美感。如果刀工是硬功，火候的把控就是内力。鳝鱼丝抓匀上浆，油至5成热下鳝丝。30秒内起锅，高手的出招就在这转瞬之间。出锅后，鳝丝滑嫩而不失韧劲儿，清甜爽口，口舌生津。大师的手工菜需要大量的时间和精力，味道着实独特细腻。
但火爆的湖南人来不及细腻，食材廉价、做法简易的辣椒炒肉才是心头好。我都抢着吃这个菜，每次到饭店里吃饭，每一次都必点的。这个菜就承袭着妈妈的味道。辣椒炒肉看似家常，但炒一份合格的辣椒炒肉也要讲究细节。辣椒选螺丝椒，用小刀快速处理，才能保证午餐的供给。筛掉辣椒籽儿，保证辣椒入锅后的清爽。土猪肉取五花肥肉和含有肉筋的前腿瘦肉，切片薄厚均匀。肥肉入锅，煸炒出肉香，辣椒紧随其后，快速翻炒，让肥肉的脂肪和辣椒在高温下互相融合。瘦肉作为主料姗姗来迟，肉和辣椒焦香辉映，这种复合的鲜辣味扑鼻而来。最后加入高汤，辣椒炒肉出锅，完成表演。真正懂吃辣椒炒肉的人知道，肉汁才是灵魂滋味。辣椒炒肉的火爆离不开湖南最常见的物产——猪。宁乡花猪更是优中之选。离长沙45公里的宁乡，有一句“宁乡人会读书，宁乡人会喂猪”的俗话。在漫长的耕读传家的生存方式里，宁乡花猪是当地人生活不可缺少的组成，也成为了中国4大名猪之一。而作为辣椒炒肉的另一主角，辣椒，自从明末清初来到湖南，便结下了宿命般的缘分，迸发出灿烂的激情。辣椒炒肉迅速成为湖南人最习以为常的下饭菜，也成为了每一位湘菜厨师初入江湖的门槛。猪肉和各类食材都极易擦出火花，腊猪肉与大蒜叶也可以碰撞出极致香味。当然，这种碰撞可不是一般功夫的人就能够实现的。我还是蛮有那个乡里人民公社的那个味道。许菊云，中国湘菜大师，湘厨4大天团之一，许家的掌门人，一生传奇无数。今天来到许家传人儿子许灿的店里，教授腊肉与大蒜叶如何碰撞出极致香味的秘诀。这道家常菜也是许家的金字招牌。一定要切薄一点，把咬成机械味道多去了。大师的要求在细节，腊肉切片必须保证厚度均匀，这样才能让每一片的口感一致。鱼为什么样的适量？就是盐的比例啊，但是配方都是我的，5花3层啊，1、2、3。快一点，手动，慢慢腾动的，慢慢煸，要把油脂煸出来。腊肉和大蒜在急火下相融，鲜香四溢。这小时候不错嘛，这是。大师的技艺是标准门槛，父亲的关照也带有期许的压力，而许灿的选择更多在于情感。一看到这个腊肉，我就想起小时候，你10来岁的时候，就过年的时候才能够吃一餐。我爷爷在我爸爸小时候过年的时候，用这个大蒜炒腊肉来作为一个年夜饭的菜。而我小时候也是年夜饭的时候必须有这个大蒜炒腊肉。我爸他作为我们行业的前辈，又是我的父亲，这种多层的关系，你说没有压力肯定是假的。厨师这个行业都面临着2个问题，一个是你是做匠人，还是到底是把你的手艺把它商业化？我觉得就是2种选择。然后
融合阴阳的太极之道是中国人的处世哲学。已处江湖之远的蔡金彪，对于湘菜的江湖之争也看得通透。这个行业就是好像是金字塔一样的，金字塔只能站一个人，那我何必不在这个中间呢？这是我这个保守思想啊。不争是老蔡的处世哲学，但在厨艺的疆界却是寸土必争。在蔡家有一道菜是蔡金彪魂牵梦萦。25年前，蔡金彪从委内瑞拉大使馆归来时，买下一台摄影机，拍下了父亲蔡海云压箱底的拿手菜烧方。放之湖南境内，听过这道菜的厨师只占少数，吃过的更是寥寥几人。路边还有挑个豆呢，不是先挑个别的。不行就给消耗了。绝版的秘籍有着它该有的脾气，得到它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简单。蔡氏父子折腾了半天，依然不肯露出半分。不得已，儿子蔡俊斌专门找到了磁带修复的地方，得到了并不确定能修好的答复。不过试试当然是值得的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名声已经在外的全小兵想吃到他的拿手菜，得提前1天打电话预定。但是我慢些把你今天这菜真的给挑好了啊！以前有个老板在我这里，他是在衡阳开了3个连锁店，好像那个店很大的，那老板那个来的时候气质很好的，所有的衡阳那个店我都吃到。听说你天马上夜市那个青蛙炒得好，啊，我就说句实话，想过来跟你 PK 一下。相比名门正派的从容，身处野生江湖中的全小兵屡遭不明踢馆，炒马拐深受食客追捧，也因此招来同行侧目。他一尝，哎，他说你这个虽然那个颜色没他那个好看，他说但是你这个吃起来怎么比他香多了？他说。那你少你买菜吧。哎，等下给我2斤豆腐啊！每天去菜市场挑选食材是全小兵的社交时间。虽然食材过季，但要找到相对优质的马拐，全小兵对自己的人缘颇有信心。我要你进这大马拐，你进去给我马拐，等我马过去。你选噻，自己选嘛。我选的取不了，还有好那个嘛。别个来的嘛，黑他妈就摆在你家。那你是咋的选？我自己不肯选噻，你怎么答应我自己去另外给拿。我会选蛋的吗？你没得假蛋个。有蛋的吗？个头大的马拐已被抢光，胸有成竹，秒变惊慌失措。我要选噻，我等你来再选噻，我带不走选。快点。炒马拐代表着衡阳小炒的最高水准，食材剁碎是衡阳菜的首要特点，方便其入味儿。放八角粉抓匀，马拐下锅炒至7成熟，出锅。2次起锅调味，葱、子姜、蒜、辣椒齐聚一堂。马拐2进宫。全小兵的炒法和慢工细作的大厨们不同，调味的简化突出了食材本味。以锅铲为武器，意味着更少的分量和更精准的把控。老板，好，今晚好的没有？今晚菜今晚可以啊？可以是吧？味道可以吧？马拐还可以。还可以，说了，我说啥？那半个多没得了，看嘛。从长沙赶来的老食客如愿以偿，今天的炒马拐依然火候十足。这个那时候我拍这个都还16岁、17岁的时候。修复好的影像让老蔡动容。24年前的每一幕，仿佛就在昨天。烧方
湘菜烹饪技艺中的绝对大招。拥有该技艺的厨师，全中国仅剩寥寥几位。需要将一块四四方方、12斤重的带皮鲜猪肉放在一大盆炭火上烧烤，经历4个小时，方能成为外表橙黄、口感酥化的方肉。这考验着厨师的体力和对火候掌控的精准。因为我们家里呢是5姊妹，父亲说总要有一个接班的，做我的时候就是唯一的既定的接班人。好吧，哦，好的。当年，蔡海云将此菜传授给自己，曾经的影像唤起了老蔡让他重现江湖的决心。父亲烧方用的钢叉封印了20多年，老蔡知道，终有一天会再有用武之地。啊，老毛不帮我忙啊。蔡金彪特意选了一块空间足够大的场地，得以施展拳脚。猪肉穿孔，为后续的烧烤做好准备。猪肉的油遇高温，通过这些孔流出，可避免热胀冷缩而使猪皮起泡。炙热的柴火把肥膘里的香浓一点一点提炼成余润的油脂，空气都被这肥香沾染了。整个的烧方的过程的话，它是非常复杂的，稍微有一点没有准备好的话，或者是过了头的话，手脚不快的话，一旦你没有锯的话，啪冲了，那个方子就报废了。72岁的蔡金彪手持10斤钢叉和20斤方肉，在高温的火炉旁持续作战。他需要随时用眼观察火势，根据火的方向不断旋转猪肉。起酥，烧方胜利的关键。将黑色碳化的表皮用刀剔掉。再用芝麻油刷在表皮后，继续用炭火炙烤，油酥被完全逼到表皮，最终酥皮成型。行了。经过4个小时的反复锤炼，烧方终于巅峰亮相，只取脆皮，切块。猪皮的蛋白质含量是猪肉的2.5倍，其成分90%以上是大分子胶原蛋白和弹性蛋白，营养价值之外的弹牙口感更值得期待。将皮切成小片，肉皮重新回归到肉上，这种仪式感是这道菜的点睛之笔。我希望我们的年轻后代的厨师啊，把湘菜老师傅的他们的这些优良传统，对这个菜勺的这个一丝不苟的精神，全部把它继承下来。厨师，人类最古老的职业之一，
厨师二字既可当厨，亦能为师。在时代推动下，厨师的地位不可同日而语。在湖南，湘菜的从业人员已超过350万人，湘菜产业12.6万家。如今也有更多的年轻人选择厨师这个行业。短平快的厨师培训模式渐渐代替了传统师徒制，这让湘菜厨师界有了源源不断的生力军。湘菜思想百年传承，大蒜炒辣椒，谢谢大家。我们的这个几百上千年甚至几千年的这个手艺，你必须要通过这个商品，通过这个经营，好的这个经营，把它无限的放大。以前是农村里面出来的，白手起家，纯粹靠一双手，把这个店呢现在做的还是比较精工。对家人也好，对我自己反正家人也和睦和谐，比较满意。现在对生活也是充满那个信心了啊！包括我父辈他们这一代人，全是给我的，我全是给我儿子，这我就没有辜负父辈对我们的这个教育和培养。万物皆可烹，湘厨则让万物烹出香味。他们运用自己的智慧和经验，让新时代的湘菜别具魅力。他们来自不同的背景，走着不同的路径，有着不同的理念，做着不同的努力。厨师身在江湖，但并不是身不由己，他们都把握着自己的人生。油酸高达75%，道道全高油酸菜籽油提醒您下期看点。这么大的舞台上，只有辣椒炒肉和剁椒鱼头常年翩翩起舞，它似乎需要一些新的内容。